大家好，我来自浙江温州，今天出来赤脚走路，说赤脚走路受益。我去年11月份刷到刘星宏老师自然健康赤脚走路视频，我学会了赤脚走路。我有血压高、血脂高，睡觉打呼噜，睡眠不好。我走了2个月时间，血压好了，血脂不高了，打呼噜也好了，睡眠也好了，百便全部停掉了。还有我老婆受益，我老婆颈椎病，打喷嚏漏尿，她走了4个月时间，她这些都好了。谢谢刘星宏老师，自然健康很实用。